因为自己的失败或者是问题，然后来怪罪其他人，等于就是纯粹在浪费你自己的时间而已。因为当你这么做的时候呢，你就不会从里面中间学到东西，反省。对，然后就表示说呢，你不会成长，你也不会变得更成熟，所以你不可能改变自己的生活，然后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好。人如何面对自己生命中的这个不如意，基本上有2种态度。第一种是就是怨天尤人，认为全世界都有问题，那受害者心态。对，社会都有问题，就像这一次，然后什么那个 riot。对，就是那个黑人的，对 ，George Floyd， 对，然后这个政府有问题，所以说他们就是可以去外面抢别人的这个商店这些东西，然后呢，因为他们是受害者。那第二种人呢，就会问自己说，自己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改变的，然后自己有没有什么东西，哪些地方做不同的。What's up, everyone? This is Mr. Nice Guy. Welcome back to PHC. 这个节目 sponsor 有 ExpressVPN 还有 Art Construction。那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 Art Construction。Art Construction 呢是一个在南加州这边的一个建筑公司，建设公司。然后呢，它的负责人叫做 Barry。那 Barry 是一个非常Barry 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人。如果说你有任何的建筑上面的需求的话呢，你都可以找 Barry 这个人。Barry 呢，他们有非常完善而且专业的建筑团队，从画图啊，就是从你的想法一直到完工，然后一直到清洁为止，你都可以去找他们。我们现在可以找他们吗？清洁。不管你有什么需求的话呢，那边是他的电话，欢迎去找 Art Construction。好，回到我们这个，你要改变自己。然后呢，你要建设自己，可以设想一下，就是你认识的，如果说他们婚姻快要破裂的这对夫妻，然后快要离婚的这些夫妻啊，你可以知道说他们两个都非常的受伤，然后可能都对彼此很生气，然后呢，在婚姻里面没有办法得到快乐，每天生活充满了痛苦。每次当这个丈夫想起他的妻子的时候，他都可以想到这些妻子做这些可怕的事情，然后还有没有办法再跟他老婆继续生活的这个理由，然后他会对他的婚姻整个幻灭，然后呢，这个受伤的老婆呢，她也可以完整的就是描述说她的老公是怎样让她失望，然后甚至劈腿或者什么东西，怎样让他们的关系受伤。他们两个似乎都有一长串的清单来检讨另一个人，那这2个人几乎不可能得到和解，为什么呢？就是他们两个都是在看到对方的不足，而没有看到自己的不足。没错，因为事实上所有的问题，包括婚姻的，不是其他人的问题，问题是出在你自己身上呀。你不可能改变别人，但是你可以改变你自己。但是这东西是非常困难的，改变自己需要非常大的勇气，而且要非常的自律。因为你可能为了你自己的私欲，然后还有你把你的理想，还有所有的错误投射在别人的身上，甚至整个社会上面。因为这个样子做非常简单，你不管有什么痛苦，有什么悲伤，你只要伸出一只手指头，然后指着他们说都是他们的错，这样就好了。就好像你不需要为别人自己负责一样。所以说，你可以想想现在的这些觉醒青年们，还有这些共产主义的支持者，对于腐败的资本主义制度做出来的声明。然后他们可以随机的砸毁当地商店这些店面，然后还有像这一次他们 riot 有一个人被杀，然后就是弄个拳头 Black Lives Matter， 对，然后呢就去把然后什么那个电视机啊 Target 啊全部砸掉，然后拿他自己的东西，对，然后把电视机偷出来，这样做是对的吗 ？OK， 他们除了把这些伤害还有麻烦放到这些跟他们的生活处境一点关系都没有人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完全不是他们的问题。你可以很安静的去就是去 rally， 对，然后去讲这些事情，可是你不需要去做这些暴力的事情。对，他们除了把这些问题放大，然后呢弄得更糟糕，他们还做了什么？这些人会觉得内疚，然后呢自我怀疑，然后还有做出这些东西事情是羞辱的，让他们不得不觉得自己被迫害。我偷了一个电视，然后我怎样，我唯一可以合理化我偷电视的这个理由就是我是个受害者，所以我有权利去偷这个电视。
他必须要一直重复的告诉自己是个受害者，他们的信念才不会动摇。然后呢，面对自己的这些压迫呢，他只会更愤怒，更无法正常的去过生活。美国的一个作家 T.S. Eliot 他写了一个剧本 The Cocktail Party， 里面其中有一个角色，在这个地方他有一个无法跨越的一个障碍，他把他还有他的不满，他对于人生的这个绝望都跟他的这个精神病院的心理医生说出来。他跟他的心理医生说，他希望他所有的痛苦都是因为自己犯的错。然后那个心理医生就问他说为什么？然后他说，因为如果是我自己犯错的话，我可以改进，对，我有能力修复这个错误。但是如果这些错误是天注定的话，那他就什么都没办法做了，因为他不可能改变其他的事情，但是他可以改变他自己。那没有错，当然有一些人他的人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么可怕，一切好像都是天注定的一样 ，OK， 好像他生下来就是来受苦的 ，OK。你说 Nick 吗？手啊什么的，对呀，像他那样子 ，OK， 还有像约伯那个样子，如果我是约伯的话，或者是我是那个 Nick 的话，我也会觉得what the。但是大部分的人并没有这个样子，大部分的人呢有机会可以让我们自己的处境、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好。那要怎么做呢？要怎么样才可以改变我们自己的生活处境呢？就是从细节开始。OK， 你要反问自己几个问题：你有完全的把握你眼前的机会吗？不管你在学校还是在工作上面，你有充分的发挥你自己的才能吗？你有尽全力好好对待你的家庭，然后把让家庭关系变得更好吗？如果你的答案是没有的话，你可以试试看这个样子做，就是不要再做你知道是错误的事情。OK， 从今天开始起，你就要改变你这个坏习惯。OK， 不要再浪费时间说你怎么知道这些东西是错的。OK， 因为这个样子的话，你只会找理由合理化它。OK， 然后再度变成一个受害者。你知道你的车子轮胎是没有气的。然后我就是没有去打，对不对？对，然后你就是说没关系，我把那个就是他车子上有一个东西，就是你按掉，你就可以把那个 notification 关掉。他就是不想要去正视这个问题，可是他问题还是存在。然后当他真的气消了之后，他去打气，就是他只是觉得说 OK， 我再把气灌起来就好了，没关系。但是我没有去补那个轮胎。对，你的问题就会一直都存在。对，没错，会一直困扰着你。像例如说看 A 片这个东西。你不要想，你就不要再看 A 片了，就是停止看 A 片，然后你的性生活会变得更好。我证实了这一点。OK， 之前的性生，anyway， 反正就是你知道那件事情是错的话，你就不要再去做它。从今天开始起，然后你要随时告诉自己这件事情是错的，然后不要再去做它，然后不要再想说这件东西为什么是错的？每个人都有性欲啊，然后怎样，有七情六欲是怎样。你越这样想，你就越会帮自己找理由，然后你就越去做那件事。然后就会一直重蹈覆辙。你不需要完全知道为什么这件东西的对错，就可以知道这些东西是对的还是错的了。有时候是 common sense。你要开始注意说，你有迟到吗？你有偷懒吗？你有乱花钱吗？你是不是喝太多酒？我那天才在我们牧师家喝醉。这些东西呢是跟道德观念。你也没有喝醉啦。我没喝醉啦，对，就是就喝的比较多杯，很开心。那这跟外界的这个道德观念是没有任何关系的。如果今天你不是基督徒的话，你觉得你不是在跟圣灵沟通的话，那你就把它当作是你在跟你自己讲话。OK， 花点时间在跟你自己讲话，从你的角度来看看你自己的问题，从你的角度来发现说那些错误到底在哪里，还有说你现在能为这些错误做什么。准时上班，不要再迟到，然后不要再尖酸刻薄的跟别人说话，然后跟你的兄弟姐妹还有父母和平共处，然后努力的利用你手边的资源来帮助你自己。如果你这个样子做的话呢，你的生活就会改变，就算很小，但是会慢慢改变。就是一点一点的，你就发现说，当你在改变一些别人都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再这样，你可不可以不要再什么什么，当你改变那些就是你可不可以不要再什么什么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我少了很多的争吵，我少了很多的不必要的一些讨论，然后你的生活就过得更美好，你有更多的时间可以来珍惜、来拥有你
你现在的一切。没错，你的人生会变得更和谐，然后你这个人会变得更有效率，而且更吸引人。OK， 可能过了几个礼拜，可能过了几天，或几个月，就交到女朋友。对，你可以在你的身上下功夫，你的想法就会变得更清晰。对呀，你就会发现你的人生好像没有那么悲惨了。对，然后你会对你自己的人生更有自信。没错，你会发现正确的事情跟错误的事情，然后你的人生的道路会更明确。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你可以停止你自己，阻止你自己成长。没错，你会发现你不只停止了帮你自己找麻烦，你还会帮助你的家庭，然后你的社区，然后提升整个价值。你可以变成一个正面的而且可靠的一个力量，在这个世界上存在。你的人生或许还是很困难，还是很痛苦，然后还是充满了阻碍，你还是会经过痛苦的事情，但是这就是活着的代价。OK， 活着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因为别人没有去改变他自己。对对对，李宗瑞他人生没什么好那个的吧？他还是活得很痛苦，对不对？现在还在监狱里。OK。但是你可以因为这些困难，还有你这些困难的处境，变得更强大，变得更自律，然后变得可以承受生活带给你的这些负担，这样，然后甚至呢，你可以变成一个高尚而且有纪律的一个人，然后当这个世界的盐跟光，改变这个世界正确的想法，不是去修复这个世界，对。不是去改变什么法律，不是去创造一个法案来去把有罪的东西变成无罪的事情，通奸，对，通奸嘛，对，而且你也不可能胜任这样子的任务。通奸合法 doesn't guarantee 你会有女朋友 ，OK，just face it，OK，但是你可以建设你自己，你可以改变你自己。当你在建设你自己的时候呢，你不会伤害到其他人，然后你这个样子，至少你可以从你开始把这个世界变得更好。从你开始改变这个世界，不管你是怎样觉得的，你的收入如果太低，你的婚姻是不是不幸福？是不是你的权利被剥削？是不是你的老板对你不公平？还是你的老师对你很刻薄？是不是你的朋友对你不真诚？还是你的另外一半瞧不起你？这些都不是他们的错，是你自己的错。但是你可以改变你自己，这就是今天这个要传达的东西。不要再怪别人了，没错，你就从你先自己开始，然后那些东西如果是莫须有的，你就边进那边出就好了。就像他每次听我们讲话也是。小飞不可以去照做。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影片。如果你喜欢的话，帮我们分享出去，然后可以的话帮我们按个赞。还没有订阅我们的，赶快订阅。然后我们在 Facebook 跟 IG 上面都有我们，都可以找到我们，在上面也都有我们可以 follow 我们的方式，好不好？然后最后，如果你想要赞助我们的话，在底下都有所有的连结，各种不同的方法都有，好不好？那我们之后会有一个 membership 的方式，可能会有 preview， 可能会有什么，就是不知道，我们还在想。可是那样子也可以来赞助我们。那在底下如果你想跟我们更多互动的话，可以在跟我们写留言，好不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还有 ，this video is sponsored by ExpressVPN。下次见，拜拜。